大家好，我是苏菲亚，欢迎收看我们的七月份主题单元。今天要跟大家聊的是呢，十二星座恋爱出走日记。那么在恋爱当中呢，我们到底该怎么做，才能够呢解放自己，让自己不会委屈哦？那么其实呢，这个主题呢，我觉得挺有趣的，就是它探讨的是委屈嘛哦。那有的时候在感情里面呢，或多或少的会有一些委屈，所以呢，我们可以聊一下。但是呢，或许我们要注意的是，让自己持续啊，一直不平衡的那种委屈，才是我们最首要要关注的焦点。那请大家呢，准备好你的太阳、月亮，还有南焦点的星座。那么太阳、月亮的部分呢，我想大家都不会太陌生。南焦点呢，是代表我们这一辈子啊，在人际关系的相处里，容易有的一个旧有的模式啊。所以我觉得呢，占星的这个爱好者朋友们可以来留意看看。我们来先讲第一个呢，是火象星座，也就是你的太阳、月亮或是你的南焦点呢，在白羊、狮子或者是射手座的朋友，基本上呢，你们的那种委屈的原因啊，来自于你们很容易一个人唱独角戏。好，这个背后的原因呢，可能是因为你太快，太逞强，自尊心太高，或者做每件事呢都很用力。怎么说呢？比方说呢，我们可能遇到一个感情的机会，好，当别人跟你告白的时候呢，你马上就接受。那么别人可能还处在就是说我们交往看看呢、互相了解的状态的时候呢，你可能第二天就想说我们什么时候可以同居啦，我们后天要去哪里玩啦，你的进展超神速哦。那在这样状况之下呢，如果另外一半呢，对方没有办法跟上你的脚步，那你可能就会很失望，你就会觉得很委屈，你做了这么多事情。当然也可能反过来讲，就是当对方呢还在暖身慢慢热的时候呢，你就已经冷下来了哦。所以也可能会在这个过程里会觉得有一点点的怎么不如预期呢。那么另外呢，火象星座朋友呢，其实很容易把事情呢想得很美好，因为火象嘛就会有一种亮点，当你看到对方的一个优点的时候呢，你会用那个优点啊把它放大成对方的全部。所以往往呢，你可能在预期对方可能会有很多很美好的这个个性啊或特质的时候，在太快交往或是互动的过程里面，你没有时间去一一确认检视，所以最后可能会失望。好，所以有些火象星座的朋友呢，你可能会发现哎，自己怎么老是遇人不熟啊，因为你可能就是太快啊。那再来呢，我身边有很多火象的朋友啊，其实到最后的感情上面来讲呢，很容易变成一人恋爱啊，就说很多事情可能不如你预期，而你又没有想要放弃这段关系的时候呢，很多火象朋友会怎么样，一肩双挑啊。比方说很多火象白羊狮子这个射手的女性，你可能在婚姻里面，对，又工作又带小孩，又打扫家里，然后这个老公只要适时的出现扮演一个人形立牌的角色就好了，因为那个状况都在你的掌握当中，你要活出你要的样子。可是这样子呢，你缺乏了给对方一个参与或互动讨论的机会，也许他真的比你弱，但是呢，因为你没有让他去改变哈、让他去尝试了解，所以可能这个委屈呢，有的时候不见得在你，而在对方。那基本上来讲呢，我觉得火象的朋友呢，应该比较不容易委屈了哦。如果要委屈的话呢，其实你要去思考一下，是不是跟对方的这个步调是不一致的。再来呢，如果你的太阳、月亮或是南焦点星座啊，在土象星座，包括金牛、处女还有摩羯座朋友，你的委屈常在于什么？怎么跟我原来预期的不同？你们并不想要改变，但是呢，你要知道哦，在两个人的关系里面啊，时间会变，对方会变，你也会变。比方说，你可能呢刚开始跟一个人在一起的时候，你觉得他很上进，好，有稳定的工作，然后对你也很真诚这样子，所以两个人在一起。但是在一起久了之后呢，也许你发现，哎，他好像没有那么能干，或者是他最近的工作运不是那么好，赚的钱变少了，给你的承诺变少了，你会觉得怎么跟你之前想的不一样。这个原因在于呢，土象星座它其实是比较计划导向的，而且会有很具体的事项，好，你会常常帮很多事打分数，所以呢，一旦这一个具体的事情好不如你的期待的时候，你会怎么讲，很挫折。我举个例子啊，我以前有个客户呢是处女座的，好，她呢后来跟男朋友分手的原因是因为呢，每次情人节的时候呢，她的姐妹淘都会聊说，哎呀，我男朋友送我什么礼物啊，带我去哪里玩啊，看什么电影啊，
可是呢，她男朋友说，我们不要上商人的当啊，我不搞这一套。那么，可是她每一次呢参加讨论的时候呢，她都觉得自己没有真正的被男朋友疼惜哦，因为她的感知的疼惜是比较具体具象的，所以后来呢也就分手了。当然事后是有一些后悔了啊、哦。所以我觉得土象的朋友，你要去思考一下，就是其实改变真的不好吗？你是不是原来对于很多事情，有太多的过度期待，而且呢，你也太小看了自己或对方可能去做一些调整进步的空间。那么另外呢，土象还有一个小小的问题是呢，你们可能在沟通上是有一点点的议题的。这不代表你们不会沟通，而是如果这个问题呢不会影响到你们的生活安稳度，不会影响到说就不交往，你们是可以视而不见的，你们是可以忍耐的。但是如果对方或你呢忍耐到久了，可能会因为一个不小心的这个争执或冲突，讲了一句话一件事，他就可能造成了一个很大的爆发，最后你就觉得自己很委屈啊、哦。所以我觉得土象朋友呢也要注意一下自己是不是太轻忽了一些比较不够具象的小事情。再来呢，我们看一下，如果你的太阳或月亮或是你的南焦点呢在风象星座，包括了双子、天秤还有水瓶座朋友，你们最大的委屈就是对方无法沟通。因为风象其实啊是很擅长很喜欢沟通的，这个沟通不代表你们愿意聊到对方的心理，而是在价值观合理度上面，你觉得你有跟双方互相的交流。如果对方呢不愿意讲理由，不愿意跟你交流，或强词夺理哈、哦，那你会觉得自己非常的委屈。特别是呢，风象其实啊也蛮难觉得委屈的。为什么呢？因为风象星座的人通常是愿意找朋友啊聊天啊讨论啊，透过各种方法去思考哦，或者是说去调整自己的态度或想法的。可是呢，会觉得委屈的时候，一定是你不讲的事情啊。你要知道，当风象星座呢口是心非，哎，没有啦，我都很 OK 啦，他的那个我不在意啦。我跟你讲，这个问题就很大了。好，所以我觉得风象的朋友呢，你要去想想看，哪些事情是你不愿意讲的，或者是你口是心非的，那其实是你蛮委屈的事情哦。哦，再来我们看一下，如果你的太阳、月亮或是南焦点在水象星座的朋友，好，包括了这个巨蟹、天蝎，还有双鱼座朋友。那么我觉得呢，你们的委屈在于呢，你们太敏感了，你们对于感情是要求完美的，眼里容不下一粒沙，而且呢，很重要的是，你们往往会把自己跟自己做的一切事情都连在一起。比方说，我今天送你我做的巧克力，你不吃，你不爱我；今天我叫你做什么，你不做，你不爱我。好，这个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说，其实很多人他会觉得说，我很爱你啊，可是我今天就是不想要照你的方式生活，那我可能会拒绝你。这个时候，水象星座的朋友就很受伤，因为水象星座往往啊，一付出就是过度的。比方说，今天你可能跟情人聊说，哎，那个周五晚上来我家吃饭啊，情人说好，那你就会开始准备饭啊，哈、哦，准备什么呢？但是呢，周五晚上如果你的情人呢，他刚好临时加班，好、哦，那你可能在家里等很久，你觉得再晚你都要把饭做给他吃，结果没有想到呢，哎，晚上终于很晚了，这个情人来的时候呢，什么？他手上拿了一个啤酒，拎了一个咸酥鸡，你就崩溃了。老娘为了你那么早下班买菜、洗菜、做菜，等你这个时候回来，马上给你热菜吃，结果你居然做了那件事情，你就是不爱我，你不重视我、哦、那其实这个问题呢，其实要去反过来想想，对方为什么要这么做？他做这件事情是不爱你的表现吗？也不一定、哦、所以水象星座要特别的留意。那么呢，我觉得呢，其实，在我们的感情当中，很多委屈的事情呢，都是因为我们有了一个什么不当的期待，或是没有沟通好，好，所以呢，我认为啊，我们真正的很多委屈的事情，或许它也是在帮助我们去思考，我们是不是有哪些地方可以调整，或者是还不够了解对方的。或许大家可以透过这一集啊，去思考看看，我们是不是可以透过星座的方式，开启一个我们观察对方，然后开启沟通的一个方式。它可能不是全部，可是希望它带给大家在感情当中都可以不委屈自己。我是苏菲亚，我们下个月再见。